来这边购物，虞书欣来这边购物了，然后问一下店员，他们就是真的有见过，真的来购物了，笑死了。然后还问我他的那个 Insta， 还在看他的照片，真是要给我笑死了。이사람이사인하고싶었어요어제어저이사람이랑결혼하고싶습니다나도나想跟虞书欣结婚，给我笑死了。反正跟店员说了，下次来的话帮我要个签名，让他们好好记住他虞书欣星星子的脸。